太厉害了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哇，那一整条哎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哇！哇，哎呦，你看，哎，太厉害了吧！超夸张，还有哎，你看慢慢煮，你看，你看都是Queen，你看，还有哎，靠，是，现在才是水哎。啊，好了，对呀，你这样就买好了。我前几天就看到，实际上跟中午拉回小鸡当大王，回来。所以你自己去买一间好了，练东练西。很简单。哇，都是 cream 哎，太厉害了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哇，那一整条哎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哇！哇，哎呦，你看，哎，太厉害了吧！超夸张，还有哎，你看慢慢煮，你看，你看都是Queen，你看，还有哎，靠，是，现在才是水哎，怎么那么多啊？哇，会不会太夸张了？我买一杯。
流出来。好，很夸张。不会。火太大了。只是太小，鱼就比较苦啊，它让它一下子冲出来这样子。这样再加牛奶好了。要不要？不要。